家好，欢迎来到梦想剧场。前些天周生如故女主家在热搜上吹毒爆，吹一人带飞整个剧，想要抹杀任嘉伦周生辰的功劳。任嘉伦粉丝奋起反抗，列出来一系列剧播期间任嘉伦和周生辰的词条数据通通是被杀女主的证据，指责他们想要岁月史书混淆黑白，强行揽功。结果你们猜怎么住？这两天任嘉伦周生辰的词条突然被清掉了，不管是微博还是小红书，词条全都被清掉了。你搜周生辰，或者任嘉伦周生辰，或者小南陈王，出来的是一片空白，没有任何关联，也就是说数据直接消失了。但是搜时宜或者刘子航，他们的数据是正常的，搜任嘉伦的其他角色也是正常的，搜周生辰踢骨直接告诉你没有这个名字，然后给你跳转到周生辰踢骨，但是这个名字是错误的，不会记录嘉伦的数据。我的妈呀，这也太恐怖了，直接让你的词条数据消失，这也太厉害了，这得需要超能力啊，毕竟清词条是要花钱的。我不相信女主团队会这么傻，企图用清词条清数据这种卑劣的手段来抹杀掉一个大爆角色存在过的痕迹。毕竟经典的角色存在于剧粉的心里，这是谁也抹杀不掉的。我们已经反馈给了工作室，让工作室出面跟平台交涉，但愿只是出了 bug， 只是巧合吧。不过这些词条被清掉之后，数据就很难再找回来了。小南陈王因为有一身美人骨而遭废物皇室忌惮，任嘉伦因为有一身美名和口碑而同样遭废物点心忌惮。我们周生辰真的太出圈了，播出两年多的角色，现在一下雪还是被屡屡提及，且评论区留言数和点赞量都惊人，雪落长安里。如果念周生这句野生台词更是成了周生辰的代名词，就像当年博锦衣之下到处都是你听啊秋末的落叶，你听他叹息住离别，这首冬眠也成了锦衣之下的野生 OST。 如今雪落长安里，如果念周生也成了西周百姓怀念周生辰的独有用词。而继霞西文旅、西安文旅之后，石家庄文旅也加入了怀念周生辰的阵营，因为河北今天也下雪了，这就是一个出圈角色带来的长尾效应。人们总会在特定的时间段想起特定的某个人，自己的角色得到大众的认可和怀念，想来这也是一个演员最欣慰的事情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